我就接受不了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真的要跳楼了。因为我平时大多时候都是叫中介来帮我打理我的事情，我是最近才知道这个事情，也就是对我来说，它非常的突然。我们当时是看到这个房子是一个合理的价位，然后呢，这个大楼的开发商也不错。我当时想买它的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像比如说悉尼的大令哈吧，像这个房型可能要上百万，因为当时的价格比较合适，2房的68万买的。我记得印象中的话，就是去年接到个通知说叫我通知那个租客说不要开窗。这也是我们所有业主的一个困惑。对，就是前面10年你为什么什么都没有做，到了快结束的时候反而闹出来这些事情？这个4400万是如何估算出来的？他们是基于什么样的决策去给到这个4400万？你不能说光要我投票，不给我任何解释。我这楼是2016年买的，当时是67万。然后呢，现在58万都卖不出去，然后又要收到一个7万5的那个维修费。因为这个房子现在当时买的时候41万，按照现在的市场情况的话，可能只能卖出30多万。本身它已经有一点点亏损了，如果我再亏掉这7万的话，就是可以看得出这是一个非常不成功的投资。我不单单赔了这套房子，我还要倒回来欠了银行的钱，我可能最终感觉我就躺平。你这房子你爱怎么样怎么样，我也不交物业费，我也不还贷了。都是同一个开发商，户型都差不多的房子，就会跟着去变。那这3栋楼变了，那我们可想而知，往后的其他的房子也会一点一点的会被它所影响。